谢谢。点传师林任，各位组长，各位前贤，大家晚安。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请各位前贤先检查自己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谢谢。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济世群生照三千，公正无私可达天，佛用真经传万世，佛法无边化大千，真经应运出，灾消解除大道尊，修身化世立功勋，八八圣贤记，佛圣先真发慈悲，德则群生得光辉，东来紫气展，普渡三朝开妙玄，应生下凡失天然，中途有缘分，继往开来万八春，白羊逢运到现存，青红运已隐，阳光普照道德扬，万邦咸阳运大同，家家佛光照，灵山如来静观照，无师指点度一条，千经万典有，未闻真经说因有，有缘名师会相求，开泰白羊运，佛经说破朦胧云，善智愚子离苦轮，二六十首一，五气朝元一季飞，莲花座上会丹词，尊者本罗汉，藏六金身照世间，济人醒世归阴安，心明善男女，经文悟透莫迟疑，受师点化脱苦知，学至中庸病，心诚把经奉佛名，一切灾殃化作尘，道大为天大，至尊至贵点灵台，应运开泰万象财，善智慧朗朗，立身行道内外功，理正市民天下通，古今谁无错，过误但改入善科，科成过后苦海涛，士农及公古，至心常念福德高，阖家平安万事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奉行真经脱苦轮，心诚前拜送，消灾解厄离苦障，逢凶化吉定真祥，朝夕诚心念，心明神清身不颠，万病解却孽不缠，念经心头正，驱邪除秽事安宁，福禄前缘亨利贞，诵此活佛经，福慧双增长，诵此活佛经，子孙得安宁，诵念活佛经，功名利禄得平复，诵得真经文，永世化为己，若为父母念，父母得长寿，若为王化念，亡灵得超生，若为亲友求病殃，病殃得安全，全家老幼同生念，老幼保安康，诵念济公真经，免灾又消难，诵得济公真经，觉悟第一仙，真经广布十方界，诸尊菩萨同赞曰，济公活佛大慈悲，为救九六众缘领，了却人生死生路，济公曰，家中有本正经，可保平安，不诵此经，奉神桌，
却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真诚诵此经，不经说经典，功德无量福无边，老幼堪安寿延年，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时叩首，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济世群生照三千，公正无私可达天，活用真经传万世，佛法无边化大千，真经应运出，灾消解除大道尊，修身化世立功勋，八八圣贤记，佛圣先真发慈悲，德泽群生得光辉，东来紫气展，普渡三朝开妙玄，应生下凡施天然，中途有缘分，继往开来万八春，白羊逢运道现存，青红运已隐，阳光普照道德扬，万邦咸养运大同，家家佛光照，灵山如来净观照，无师指点路一条，千经万典有，未闻真经说因有，有缘名师会相求，开泰白羊运，佛经说说破朦胧云，善智愚子离苦轮，二六十首一，五气招元一气飞，莲花座上会丹池，尊者本罗汉，丈六金身照世间，济人醒世归阴安，清明善男女，经文悟透莫迟疑，受师点化脱苦之学至中庸，心诚把经奉佛名，一切灾殃化作神，道大为天大，至尊至贵点灵台，应运开泰万象财，善智慧朗朗，立身行道内外功，理事理政市民天下通，古今谁无错，过误但改是路善科，科成过后苦海淘，士农及公谷，至心常念福德高，阖家平安万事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奉行真经脱苦轮，心诚前拜送，消灾解厄离苦障，逢凶化吉定真祥，朝夕诚心念，清明神清身不颠，万病解却涅槃，念经心头正，驱邪除秽是安宁，福禄前缘恩利真，送此佛会双掌，此佛佛经孙德安，念佛佛经功名利禄名部，正经文有事为若为父母念，不得常若为王化念，王得超生，若亲友求病殃，病殃得安全，全家老幼同生念，老幼保安康，诵念济公真经，诵得济公真经，觉悟第一仙，真经广布十方界，诸尊菩萨同赞曰，济公活佛大慈悲，为救九六众元灵，了却人生死
深入，济公活佛曰：家中有本真经，可保平安，不送此经，奉上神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真诚送此经，经说经典，功德无量，福无边，老幼堪安寿延年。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恭请南无大慈。天人主佛大阿悲救苦救难天人主佛时着一来空空自空空地空大空就空恭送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亲，灵宝齐如灵山壁，拈花应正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地，大镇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雾极土，天下神鬼不安宁。心在人天中华母，九莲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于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中去，浑圆古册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头，因而要想归家去，持念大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勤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告示灵童查可亲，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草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生，锦领三十六员将，五百灵官紧随跟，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扯起罩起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皇赐令记下身，收服难言归正中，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得超生，持念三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
姓王。哎，等一下，思婷，嗨，思婷，晚上还回向给那个冯静丁前学，有听到吗？三天了吗？不是三天了吗？后学只有回向两天而已。哦，可是那个后学没有准备冯静丁，明天晚上再回向好吗？今天因为后学的回向文还没有加入他的。哦，那你可以改一下冯静丁三个字，就联系三天。好，好，那明晚就是第三天。好，感谢慈悲。所以还是今天还是这边哦。好。姓女王佩仪。你这小长女。愿将以上送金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回向于天地。回向于天地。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父母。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恳叩请辞，恳叩请辞，恳叩请辞，弥勒祖师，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慧菩萨。月慧菩萨，慈悲做主，慈悲做主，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治所治党，治所治党。圣慈昭格采纳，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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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感谢各位点传师，各位灵人，各位贤贤，大家晚安。后学学习导读到这里，谢谢大家晚安。谢谢配音导读，也谢谢林香姐告诉后学，今天应该要回送给童丁静贤贤吗？童丁静摊主。好的。感恩感恩，谢谢大家晚安，再见。有幸前线晚安了，再见了，感恩了，后天的慈悲，感恩各点方式慈悲，感恩，晚安了，很优秀的前线晚安了。各点方式，各位领任，各位副领任，各位组长，各位坛主，各位讲师，各位前线们，大家晚安，晚安晚安。Hmm.